啊，那个，我们今天接着学这个900902啊，902，还是那句话，学习不能停，是吧？不管说你报了名啊，反正时间多久啊，你肯定要学习嘛，不学习肯定不解决问题，是吧？那我们还是学，是吧？没啥说的。昨天我查了一下那个叫做 neighboring 啊，昨天不是聊到一个单词嘛，叫 neighboring。organization 上，就这个东西，咱们国家应该也有啊，但是对应的是哪个词我就不知道，叫 neighboring 啊，邻居啊，neighboring organizations 啊，就是这种，你翻译过来咋翻译啊？社区组织啊，也不能叫社区组织吧，好像没有太对应的词啊，就是他的意思就是 neighboring organizations 啊，就他主要就是，给你去。呼吁一些就是教育呀，就社区类型的这种议题啊，就是不研究什么特别大的是吧？啊，国际啊，国际政治形势啊，他不研究啊。你看 neighboring 嘛，邻居嘛，就研究一些邻里方面一些事情。但这些事情啊，其实往往就是最重要的，是吧？因为这些东西解决不好的话，那肯定就出问题。我们还是接着再读一读啊，叫昨天讲到利益相关方啊，利益相关方。利益相关方还有哪些啊？这他又举个例子啊，一个 example two 啊，examples of relevant interested party requirements include but are not limited to customer requirements regarding conformity, price availability or delivery。就是这个顾客啊，就咱们也说到 customer 和 end user 的区别。customer 就是顾客是吧？他不一定最终的这个使用者啊，但是 end user 就是最终要把这个东西去用啊，去用。customer requirements regarding conformity, price, availability or delivery 啊，顾客的一些需求啊，就是在一些符合性上呀、价格上呀，就算availability 啊，这个指的啥东西我也不是太清楚啊，可能只是说你这个产品能不能获得这个产品啊，这还产品肯定能获得嘛，不获得还叫啥产品？所以这个词肯定不是像想象中的这个意思啊，到时候有机会再查查吧。Contracts which have been entered into with a customer or external providers 啊，就是和这个顾客呀、外部供方的。这里有个词啊，叫 external providers 啊，就我们翻译成就外部供方，就供应商吧，翻译成就供应商啊，供应商和供应商呀、和这个顾客的合同是吧？合同，这也是你要考虑的利益相关的方的东西啊。Industry codes and standards， 这个 codes 和 standards 有啥区别啊？就是你这个行业的一些。这个 codes 呀，就是一些，你看还有一些叫law codes 好像是，对吧？就是一些大家的法律法规的东西啊。codes 一般更多强调这个东西啊 ，standards 就是一些标准啊什么，它的级别要比这个法律要低一些，这个概念。agreements with community groups or non-governmental organizations， 一些社区组织呀。非政府组织的一些协定啊，但我们好像一般现在我们，NGO 说的少一些，因为 NGO 可以免税嘛，在很多地方免税或者在税务上有些很大的一个优惠啊，所以说，因为就现在，因为我们在这个市场经济的初级阶段，往往是通过这种叫做这个这叫什么税呢？啊，往往是通过增值税这块来征收啊，但再发展就，税种就会慢慢调整到什么？调整到这个所得税和这个消费税这块啊。那调整到所得税这块啊，那这个NGO 啊，非政府组织他们的这个税收啊，这就变得很重要，是吧？像我们现在个人所得你可能超过了很多，但是你不见得说去拿那么多税，但是可能在一些发达国家。一半以上的这个收入就要交税啊，这个是很大一个区别。那你成为一个 NGO 组织，当然成为 NGO 组织有些它的要求吧，这个具体什么要求我也不是太清楚啊。
statutory and regulatory requirements for a product or service provided, and those that affect an organization's ability to provide that product or service. 一些立statutory 啊 statutory 立法 regulatory 啊立法监管的一些对产品的一些要求是吧，并且这些要求对一些组织提供产品啊能力有什么影响是吧，啊比如说要求你晚上不能干活了是吧，那你这个夜班就没有办法干是不是。Memoranda of understanding memoranda 这个啥是 understanding， 这个我真不知道是啥，有些真不知道啊，就 memoranda of understanding， 有些东西你看就是它这个对应的中文是啥东西真不知道啊。理解的一些叫 memoranda 啊，像备忘录的意思，哎我查查。Permits letters on other forms of authorization 啊 authorization 啊，就是一些啊授权许可呀、执照啊这些东西是吧。Orders issued by regulatory agencies， 一些这个，我们说的监管机构的一些这个一些发布的一些条例啦，什么这些东西啊。Treaties, conventions, and protocols， treaties 一些协定吧，我们一般好像讲这个贸易协定啊，还有 conventions 好像是什么会议是啥东西是吧 ？protocols 一些。Protocol 啊，指的是一些规定啊，什么这些东西。但是 agreements with public authorities and customers 啊，一些协议啊，和一些这个公 public authorities， 这个 public authorities 应该指的是公开，就是一些公共组织吧，我这么理解啊。那具体它指哪些啊？我再查查。Voluntary principles。or codes of practice， 就是一些这个自愿性的啊，一些 principles， 这个到底指啥呢？我也不知道啊。codes of practice 啊，不知道就是不知道啊，没有什么丢人的。obligations arising under contractual agreements with organizations， 一些这个义务啊，由于合同啊，合同的所带来的义务是吧？你比如说你签了一些什么协议是吧？会带来一些这个 obligations 啊 ，policies for employees 啊 ，employees 就是雇佣啊，就是你的劳动啊，劳动方针、劳动政策这块也是利益相关方的东西。The information resulting from these activities should be considered in planning the quality management system。所以这些和 The information 啊 ，resulting from the activity， 就是你和这些周围的利益相关方一些活动啊产生的信息啊，或者说是和利益相关方啊就发生关系啊，发生关系之后啊，有些产生的后果啊什么，你肯定要去在这个planning 的 quality management system 上要去考虑的啊。The organization should be aware that relevant interested parties and their relevant requirements can be different for the different products and services provided, and can change due to unforeseen circumstances or intention reactions to market. This 句话意思就是说啊，就是我们要意识到这个利益相关方啊，它是根据它是和你的这个不同的产品啊，不同的这个提供的服务啊也会不同，对吧？那你提供一些就是食品方面的服务，那你可能这个利益相关方和你提供一些这个电子消费类的产品，它利益相关就不同了啊。The organization should have robust systems in place to monitor and review the relevant requirements of its interested parties. Monitoring and reviewing can be done by using the organization processes related to
customer requirements, design and development of products and services, and during management review. 所以这句话也说啊，就是你这个组织啊，应该要定期的啊，要定期的去监视，评审啊，评审这个利益相关方的一些需求啊。那怎么做呢？这些啊，你可以就是，在这个顾客提供需求的时候啊，你可以去评审是吧？比如顾客要求你这个产品符合这个环保的法规是吧？你就评审一下你到底符合不符合是吧？在这个开发设计开发产品的时候，你考虑考虑啊，在这设计，你比如现在有些这个我们做的像一些塑料回收啊，或者他就要求你的产品设计啊，你比如是像我们就我现在桌上有瓶水啊，瓶水，有瓶水，它这个盖子啊，盖子一拧是可以拧开的啊，拧开的，但是在欧洲是在哪，就慢慢要求你这个盖子和这个瓶子是必须一体的，对吧？啊，一体有利于它回收啊，有利于回收。所以说这个你在设计的时候，你就不能说就是我就拧开就完事了是吧？我设计的回收啊，有些有这样的要求啊。你比如说，我们一些人权方面的要求，那就我了解吧。你像有些这个我们的这个纺织品啊，像牛仔裤，它有些这个一些这个工艺啊，工艺但是对人的伤害特别大，所以有些这个终端的这些品牌啊，就禁止就是。就是上游的一些生产制造厂商使用某种特定的工艺，比如它一些喷涂啊什么，这个牛仔裤大概把什么东西喷嘛，它就有一些特殊的这样的效果，对吧？但是它对这个工人的一线保证这个身体健康伤害特别大，对这类相关方，反正差不多了吧？一天我们来这么一点点，4.3是 determine。Determine the scope of the quality management system 啊，4.3是确定管理体系的这个范围。这个我们再明天再讲吧。所以这个这里边其实我们总是纠结在一点，就是啥呢？在实际上是吧？我也需要再去考虑问题了。其实就是好多时候啊，就是其实我们要去考虑是，有时候我们跟企业要一些记录啊什么是吧？因为有些记录我们好抄啊，但是有些东西啊，它标准上并没有说它这个必须形成一个纸质的这样记录啊，就是我们可以说，像利益相关的要求啊什么的，这些我们可以跟这个组织去沟通是吧？问题一下，哎，你们有没有考虑到这些东西是不是？这些东西都是啥意思是不是？这些，但有时候我们往往就要求企业啊要有记录，有记录，记录，因为有记录确实我们好抄一些。啊，确实是这样。行吧，大概就是情况。我们每天学一点，每天学一点嘛，一点点进步。好，还是那句话，招生还在进行啊，学习不能停，学习停止的那一天也是被淘汰的那一天，就是这样的道理。好，就今天就到这啊。那个好久也没有更新这个招生的这个视频了，所以那个。今天也做一下更新，因为我记得从上回考试出了成绩之后，我也没有时间更新啊。今天正好有点时间跟大家去聊一聊我们这个课程嘛。我们的课程啊，经历了大概是3次4次吧，4次这样的改版啊，或者说改进，所以我们的课程是不断的在 PDCA 循环啊，不断的在这个风险管理的基础上啊，不断的在这个过程管控的这个。基础上我们不断在发展，不断进步啊。我也说啊，这个课程目前发展到现在啊，就是当然这次考试我们应该用的是第四代的课程体系，但是我计划从那个下次啊，就12月份考试这次啊，就把它全面的再转移到这个第5代的一个课程平台上。当然这并不是说一个数字的改变啊，这不是啊，如果这样的话那就太简单了，那我就。8、9、10、11、12的就像小学生读书一样读就完了嘛，是吧？不是那样的。我们第5代的课程啊是这样的，我再给大家去回顾一下第1代到第5代的升级的过程。第一代的课程啊，就是现在大家就是这些老师都在用的课程，就像教小学生一样，是吧？我给大家过一下标准，是吧？再拎一些这个题出来，再给你讲一讲，反正讲的也不会，听的也不明白，反正糊弄糊弄就过了。
对吧？时间就是这样啊，这第一代的课程。那么第二代的课程就是我们最早用的方法，就是把管理体系的一些思维思想，我们把它应用到了这个课程中去啊，把管理体系里最重要的过程思维的一些管控的一些方法用到了这个课程的这个整个的进度中去啊，当然效果也非常好。那么第三代的课程啊，我们其实就是把项目管理啊，因为在做第二代的课程的时候啊，我就提出了说要一次过五科啊，一次过五科这样的一个说法啊，包括我们课程也是这样的目标。那么第二代的课程啊，还没有特别明确的提出说我们要非常高效的过啊，我们当时只是提出我们要过啊，要过。但是在第三代的课程里边，我们就非常明确的提出我们要高效啊，要速度快啊，效率高，对吧？要花的复习时间短。所以我们就把这个项目管理的一些思维、一些方法啊，就又引入到了我们这个课程中去啊。这是第三代的课程。那么从这次考试，我们全面的用第四代的课程啊。所谓第四代课程，就是我们把课程，因为我们现在只招收一次考五科的学员啊，所以相当于我们就是把这个五科的学习内容啊，五科的知识啊，就把它融合在一个课里讲，是吧？啊，就这，比如说这一个小时，可能我在讲这个。合格评定的时候，我要把一些标准的一些思想啊，把一些管理体系的思想，把一些审核的事情啊，都讲进来了。这样做的好处是什么呢？就是因为这五科其实有好多相通的地方啊，包括考试的题目都有好多相似的地方，或者说在这个科目里考，在别的科目也考啊。所以这样的作用最大的好处就是课程最大的好处就是可以帮你更大的节约时间嘛，没有必要说重复的东西，没有必要就重复来重复去了，是吧？重点的东西我们就多去强调，是吧？就这概念。所以，这次考试我们就是，就2024年8月份这次考试，我们全面的在这个第四代的平台上去运行这个课程。那么为什么现在我们叫可持续的一次过五科的课程？其实我的计划是在下次嘛，12月份的课程里，我们再把一些可持续的一些思想啊，因为我也在不断的学习。如果你发现一个老师他没什么新东西是吧？就是每回还是这点玩意儿啊，就不用跟他学了是吧？因为肯定落后了嘛。所谓可持续的一次过五科的课程啊，就是在我的理解，就是确实我也发现啊，就是包括我们的学员也有，包括大多数的现在在从业的审核，因为我现在在做审核员嘛，啊，好多人就是考过了考试，做了审核员，基本就躺平了，也缺乏这种学习的动力，或者说，再继续前进的这样的想法，所以我们采取可持续的一次过五的课程，更多是要在这个过程中啊，就带领大家，或者和大家一起。把我们的职业生涯，把我们的整个的审核员的这个道路啊，让它越走越宽啊。因为有些人也说啊，我考过了试，好像还是找不到机构，怎么样是吧？就是充满了悲观啊。当然，我不是说这种悲观不正常，因为每个人总会遇到这样那样的事情，在人生的某个阶段是吧？这是正常的，我们要理解。每个人不可能谁都是一路高歌是吧？一帆风顺，那不可能，不可能有这样的。事实上也不可能存在这样的事情。啊，所以总会在人生的某些阶段遇到挫折，遇到一些挫败感，是吧？但是我们遇到挫折、遇到挫败感，不是说停滞不前，也不是怨天尤人，是吧？也不是把责任推到别人身上啊。当然，有些问题确实是别人造成，是吧？但是解决问题还是靠我们自己，因为别人没有义务，也没有，有的是没有义务，有的是没有能力，有的是没有想法，有的故意不帮你解决，是不是？啊，想看你笑话啊，什么样的人都有啊。当然，也有说好人。但好人不正常是吧？我认为这个世界上就不应该存在好人是吧？因为好人的付出他要有回报是吧？他没有回报有什么意义是吧？啊，就这个道理啊。所以我们第五代的课程，会把这个可持续的这种思维思想就把它给贯穿进去。当然，这是我们因为在要去用第四代的平台再去运行这个课程，但是我们也会把这些可持续的一些思想。啊，慢慢融到我们课程啊，有新东西我们就拿来就用嘛，你也不一定非要去等到下一代课程就完全再去切换是吧？我们一点点先把思想渗透进来，所以这也是我做这个第五代课程这样的一个想法，大概就是这个思路啊。所以还是那句话，我认为说只要说首先你要有个想法，只要这个想法你非常的高远，其他的事情都是比较简单啊。如果你只是讲的啊，我这次考个一科两科是吧就行了。或者我这次考个三科四科就行了，或者我这次过五科就行了，或者我这次快速过五科就行了。这样的话，你永远是走在别人的后头，走在别人的后头就意味着被淘汰，就意味着落后啊，落后就意味着挨打，就这么简单的道理啊。这个社会就这么残酷，或者这就是社会的本质嘛，也谈不上残酷，优胜劣汰嘛，是吧？我们学过达尔文的进化论嘛，那不符合这个
不满足这个社会所要求的这些需求就被淘汰了，很正常啊，就大家也一样，我也一样，对吧？所以我们课程要不断的去改进，不断的去提升，不断把一些最新的思维思想可以用到我们课程中去啊，就是这样的道理。还是这句话吧，就是成年人我也知道啊，没有办法去教育，只能去选择啊，所以我们是选择一些志同道合的学员，是吧？我们一起前进啊，就这个道理。我们只招收啊，因为从第四从这次考试啊，从这个2024年第二次考试，我们只招收了一次考五科的学员，所以如果说有一次想要过五科这样的想法啊，那你就报名我们的课程啊。如果你只是考一科两科，那就不要来找我啊，我们没有单科的课程，毕竟我们课程只有在线的课程啊，当然在线课程是有录播回放，但是我们不卖录像，不卖录像。